这是一个来自山东聊城的求助。我叫许秀芝，我是山东省冠县甘蓬安屯镇西王新村人，我今年50岁了。我求助咱们栏目组，我有一个八十一岁的老妈妈，我想把她那个送到敬老院。兄妹四人各自成家，经常外出打工。八旬母亲独自在家无人照顾。因为前一段时间出了一个事情，妈妈不小心摔了一跤，把那个手骨头给摔断了。母亲摔伤之后，兄妹四人希望母亲和他们共同居住，但遭母亲反对。我叫妈妈跟我住，妈妈跟我住了几天，她就不愿意跟我们住了。担心母亲再次发生意外，二女儿许秀芝想让母亲住进养老院，却遭到母亲和哥哥反对。我还是不想去啊。你要是上敬老院，那叫人呢？记者介入，村党支部书记出面解决，发现背后另有隐情。我觉着我做的够刻意的。给咱家看病，你参多少钱？化解矛盾，处理纠纷，解决老人担忧问题，能否让老人和子女解开心结？都不别按你那个想法想了。多方努力，能否让老人顺利入住养老院？记者赶到当地，能否满足求助人心愿？乡里乡亲正在播出。各位观众好，欢迎收看本期乡里乡亲。屏幕上的这位大姐呢，就是本期节目的求助人许秀芝。她家住在山东省聊城市冠县甘关屯镇西王信村。而接下来的这位呢，是许秀芝的母亲臧学梅。老人今年81岁了。他家住在距离女儿家5公里外的四庄村。求助人许秀芝现在最犯难的事儿啊，就是母亲年纪大了，几个子女呢不经常在身边，他担心母亲一个人在家发生意外。思来想去，觉得老母亲呢还是去到村里的敬老院去养老更让人安心。臧学梅老人呢仔细一琢磨，心里面对于这事儿是有不少顾虑的，再加上许秀芝的哥哥也不同意这个做法，所以臧学梅老人现在坚决不去敬老院。这一下许秀芝犯难了，你说万一母亲一个人在家里面有个什么三长两短的事儿，可怎么办呢？所以许秀芝就来求助我们栏目组，希望我们来帮忙做一做老母亲的工作，来打消老母亲和哥哥心里面的顾虑。那么老人心里面到底装着什么顾虑呢？我们的记者呀已经赶到了当地去了解情况，咱们跟着一块儿去看看。2020年11月1日，记者来到了山东省聊城市冠县。问一下，咱们村有个叫许秀芝的，你们知道在哪儿吗？知道，就在这村，在前面那过道里。你好，我问一下，许秀芝家是在这里面吗？我这个家就是他的家。这个就是哈。好，谢谢啊，好，谢谢，好。经过多方打听，终于见到了求助人许秀芝的家。许秀芝啊，许大姐，对啊，我是乡里乡亲栏目组的记者啊。你好，我看到您的那个求助信息了，所以呢，我们也是过来想帮帮您，看怎么解决一下您的那个事情。好的，谢谢。求助人许秀芝家住在西王信村，今年50岁，家中有一个儿子，还在上大学。许秀芝一直以种地为生，家里有3亩多地吧，种的玉米，1000多斤棒子嘞，你去化肥，去浇地，也剩不多少钱，一斤剩了400-500块钱吧。为了能让家里过得好一些，她和丈夫一直在外地打工。我们都在聊城呢，两人一个月也就是4-5千块钱吧。许秀芝告诉记者，虽然每月有了4-5千元的收入，但是家里的日子依然过得紧紧巴巴。因为孩子上学上大学，这一年费用也不少，在外边租房子，这一个月也得1000多，在外边花销也不小，这一个月基本下来也剩不了什么钱。许秀芝说，她最担心的不是家里过得好坏的问题，现在最担心的是她的妈妈。80多岁的一个老妈妈家里没人照顾，她也是不跟我们交流不方便，我们嘛再说也没有时间，还得养家糊口，上有老的下有小的的。许秀芝告诉记者，他们有兄妹四人，但是现在没有一个人跟老人住在一起。
今年发生的一件事情让许秋池产生了送妈妈去敬老院的想法。前一段时间出了一个事故，妈妈摔了一下，因为妈妈摔的时候都不在家，我们妈妈摔了以后一天多两天我们才知道。他也不跟你们说？对，当时没跟我们说，他也是怕我们在外打工不放心。平时不能在身边照顾，妈妈又摔伤了，这让许秀芝感到非常内疚和自责。那么她的想法是否跟家人沟通过呢？我哥哥也不同意。跟妈妈有没有说过这件事情呢？妈妈也不同意，妈妈不愿意去，所以说我求助咱们栏目组。没想到许秀芝的想法却遭到了哥哥和母亲的反对。那么其中原因究竟是怎么回事呢？接下来许秀芝带领记者前往5公里外的妈妈家。在那里我们见到了现在一个人生活的张学梅老人。这是我妈妈。哦，大妈你好。你好。啊，这是冯记者。哦，太好了。你好。许大姐说你怎么前一阵有摔到吗？哎，身体狗泡对廖昌摔的。哦，现在能动吗？这能动点。能动点啊。嗯。哦，现在还疼不疼？干超楼疼，这里不疼，帮你脚儿疼。啊，摔到哪儿了？摔的这会儿。这里。哦。现在三个多月了，恢复期。这成熟了。啊。早日康复啊。上屋里吧，上屋里。好。张学梅老人今年81岁，现在自己住在老房子里，四个儿女都早已成家，老人早已经没有劳动能力。2013年，张学梅老人的丈夫因癌症去世后，她就自己生活。平时孩子们还要打工挣钱，大儿子还要带孙子，四世同堂的张学梅老人为了不给孩子们添麻烦，于是这两年他就选择不去孩子们家住，而是自己在老房子生活。还都不方便一点点房，我说我愿意了，不愿在那边给他们添麻烦了。独自生活的张学梅老人自己做饭收拾房子，家里本来有的3.89亩田地流转出去，每年收入2400元。生活困难不？还老好吃饭都行哎，吃饱都行。因为每年只有2000多元的收入，在2014年他被定为建档立卡贫困户。现在这个收入有啊。啊，什么收入哪儿来的？他那提钱去查点上级的企业照顾，给他们钱。通过扶贫政策，张学梅老人的扶贫项目补助加上养老金、高龄补贴、赡养费等等各项收入达到了8200多元。老人平时生活很节俭，生活上没有什么花销，除了吃饭的一些简单支出，大块的花销主要在医药费上，每月药费支出就在150元左右。我经常吃药的，这个花销不小，这多多的呀，这个多的一盒都80多。本来日子过得挺好，但是今年夏天7月，张学梅老人享受扶贫政策去聊城市定点医院进行免费体检时，在医院不小心摔倒在地，将胳膊摔成骨裂。可是摔伤后他并没有主动将此事告诉儿女们。哎，现在医院里没告诉。你为啥不告诉啊？怕他们去单开花钱呢。那他们谁都不去，也没人照顾你啊，谁照顾的你？我自个儿，我说能打个饭吃都行。哎，在那屋里住院呢，这边他都给你打。事情发生2天后，一同去医院的村民告诉了张学梅的子女，兄妹四人这才知道事情的严重性，先后赶到了医院。那2天没人照顾我，到门了这个小闺女去了，他们我还说别告诉俺，到门了，谁他们知道了。张学梅治疗稳定并出院后，先在二女儿家住了几天，就要回到村里，于是同村居住的小女儿就把妈妈接到自己家中进行照顾。但是老人没住多久就执意要回到自己老屋中生活。我说我愿意了，不愿在那边给他们添麻烦了，我说我家怎么办。于是几个子女协商，除大女儿外，大儿子、二女儿、小女儿轮流给母亲送饭。二女儿许秀芝因在聊城打工不能回家送饭，所以许秀芝出一定费用由妹妹代劳。
他们都叫他们叫我怂反。从妈妈受伤开始，二女儿许秀芝就考虑，兄妹几人都不能很好的照顾母亲，所以想送母亲去敬老院。虽然女儿跟张学梅老人说了好几次，但是老人一直没有同意。我起心呢是不愿去，你说不愿去，这孩子他说都照顾孤岛，都离得些远，还些忙，还得出去打工。他说那啥，你送点礼钱，俺都放心。他说你去了没的，好说了好几次了。为什么张学梅老人如此坚持不去敬老院呢？为啥不同意啊？怕花钱。孩子们给你拿不行吗？都说孩子拿银行打工，他们也挣两个钱不容易。听到妈妈说怕给子女们带来经济负担，作为女儿的许秀芝再次流下了泪水。妈妈也是为了我们好，她都觉得去了给我们增加负担，还得花钱。除了担心敬老院的花费，张学梅老人还跟我们说出了不想去的第二个原因。我有什么个养老金，有上级的补助的这个钱，我怕不救我了。一个月有多少？老人是一个月128。原来按照现在的精准扶贫政策，张学梅老人每个月可以领取128元的养老金，一年12个月总共为1536元。张学梅老人担心，如果自己住进了敬老院，这些养老金将会被收回，这便是他不愿去敬老院第二个原因。除此之外，还有一个最重要的原因，让张学梅老人对去敬老院非常抵触。他们外边的说话，哈，不孝顺呀，不爹呀，给俺老爹送敬老院去，哈，怕人外边又找个风声。张学梅老人一直还是为儿女着想。怕自己住进敬老院，外人们说子女们不孝顺，让孩子们在村里生活工作抬不起头，所以宁愿自己独自生活也不去敬老院。在交谈中我们感到，其实张学梅老人从内心里还是有想去敬老院的想法，但为了儿女们着想，怕给儿女带来不好的影响，加上其他原因，所以没有把这种想法流露给女儿。那么面对妈妈的种种担心，许秀芝对敬老院的花费问题是怎么看的呢？费用那个说过，我说那有钱的那都出，没钱的我可以多出点。除了许秀芝，张学梅的其他几个孩子是什么意见呢？为此，我们先找到了张学梅的大儿子许顺之。许顺之也已经60岁，平时在冠县县城打工。许顺之的媳妇儿岳秀华几年前患静脉血栓，还有心脏病，不能工作。妻子平时要在家照顾正在上学的大孙子和才3岁的小孙子，也很少有时间能去照顾母亲。家中收入全靠许顺之一人。反正我买地都包下来，主要是靠打工。这地大概一年收入能有多少？5000多块钱吧。除了种地的收入，家里的主要收入来源还是靠在县城打工。这一天也都是120-130。一个月3000多块钱。一个月3600块钱。许顺之告诉我们，妻子现在每天都要吃药，每个月的药费花销也在400多元，所以家里的条件并不是很好。那么如果把母亲送到敬老院有花费的话，许顺之能接受吗？对老人花钱我不含糊，你知道吧。既然舍得给老人花钱，为什么妹妹许秀芝开始的时候说她不同意送母亲去敬老院呢？她前段时间她提过，咱家上嘛养老院了嘛。我说上养老院了，我说好看不好看？我你做过你不嘛？你不搁家嘛？我还搁家了哈，哎，我也觉得丢人了。啊，你看这一个人都不管，这娘把他娘出养老院去了。大儿子许顺之不同意母亲去敬老院，是担心乡亲们说他不管母亲不孝顺，这便是他反对妹妹的原因。那么张学梅老人的大女儿许桂芝这方面是怎么考虑的呢？我们的记者找到了许桂芝的家了解情况。许桂芝54岁，十几年前脑出血留下了后遗症，无法说话，
身体行动不便，不能自理。丈夫岳良氏为了照顾妻子，也放弃了在城里打工的机会。儿子在县城打工也很少回来，家里的两亩地收入也有限。现在两人主要靠低保和扶贫补贴。大概补都给多少钱啊？每个月？四百来块钱，你讲长期么的，生活基本上都过去了。许桂芝的丈夫告诉我们，因为妻子是没有照顾母亲的能力的，兄妹几人也都没有考虑让姐姐来出钱。那么还有小女儿许香芝会怎么看待敬老院的花费呢？记者又找到了张学妹的小女儿许香芝。许香芝47岁，也是住得离母亲最近的。她有两个孩子，儿子在外地打工，女儿在市里住校上学，丈夫在外地打工偶尔回来，平时她自己在县城打工，收入也一般，也很难照顾到母亲。呀，收入都不是多那个门儿，像他爸搁外边打工，也是一年还干上半年的活，也挣不那些钱，挣的也是够花销。那么许香芝是否听二姐许秀芝提过送妈妈去敬老院的事儿，她又是否同意呢？你的二姐哈跟我们说，就是想把妈妈送到这个养老院去。这个事情你知道吗？我知道了。知道哈，你同不同意啊？同意。她说去就去呗。那么对于家庭状况一般的小女儿许香芝来说，怎么看待敬老院的花销呢？你担心这费用问题吗？不担心。通过走访看来，不论是张学梅的大儿子、大女儿、二女儿还是小女儿，因各自家庭的原因不能天天陪在母亲身边，但从敬老院的必要花费上来说，大家都表示愿意承担。而张学梅老人和大儿子许顺之不接受去敬老院的一个重要原因，就是担心别人说不孝顺。那么在其他村民看来，是否像他们所说的那样呢？接受不接受孩子把你送到养老院去？我不接受，俺不去。为什么呀？为什么？出不进门，孩子不孝顺，都是。接受，挺好的，这时候政策那么好啊。没什么营养不好，这个都。孩子不搁家的，老人自己自理不了了，在那儿也方便。刚才节目中看到了，张学梅老人有一个儿子和三个女儿，除了大女儿有病在家，其他的三个子女都在外地务工。今年7月份的一天，81岁的张学妹老人一不小心摔了个跟头，这可把几个子女吓坏了。许秀芝和姐妹们一商量，都赞同把母亲送到村里的敬老院去养老。但是老太太啊，一是担心这敬老院的花费太大，支付不起；二来呢，也害怕村里面平常给自己发的那养老金，会不会因为自己住进敬老院就给收回去不发了。除了这两点之外，一家人还有一点担心，就是什么呢？村里人会不会因为这件事儿对自己家人指指点点的？现在村里很多年轻人外出务工，家里老人没人照顾，这是一个共性问题啊。村里边为此投资建了个条件不错的敬老院，这本来是个好事儿。但是有的老年人和张学梅老人一样，就这敬老院再好，不愿意去。为什么呢？最重要的就是担心村里人说自己的子女不孝顺，留下个骂病。为此，我们连线北京市盛庭律师事务所的李笃振律师。李律师您好啊，刚才您也看到了张学梅老人的情况。现在您看啊，社会老龄化的问题啊日益加深，特别是像农村地区，空巢老人是越来越多，老人养老的问题是个大问题。对此，您有什么好的建议吗？好的，农村空巢老人、留守老人的养老问题，确实是一个值得关注的社会问题。在我国现在的城乡经济差距和地域经济差距短期内无法消除的这个国情下，从社会角度来说，大力发展农村多元化养老事业是解决这一问题公认的切实有效的方法。政府、集体以及社会力量加大投入，采用完善村集体社区养老体制，为老人提供老年活动中心以及相关的文化娱乐设施等措施。当然，更重要的是要增加扩大原有的养老机构的规模和数量，让确有迫切需要的一部分空巢老人，在完全依靠子女养老之外，还有其他的养老方式的选择项，比如说通过免费或者付费的方式来入住养老机构
啊，从而保障这部分空巢老人的生活得到照顾，精神需求得到满足。但是现在有一个很切实的矛盾点，就是一方面我们也知道像公共养老或者集体养老很重要，但是农村的很多空巢老人，他们面对这种养老方式有着心理诸多的顾虑。比方说咱们举一个具体的例子，像节目当中的张学梅老人，他就担心自己住进敬老院以后会不会村里面以前给他发的这养老金啊就收回去了，以后不发了。从法律层面上您看看能不能帮老人分析一下他的这个顾虑有没有道理。好的，是这样啊，我们国家的城乡居民的养老保险待遇具有支付终身的属性，没有任何的法律或者政策规定说入住养老院敬老院的人员要停发养老金，即便是享受国家五保供养的老人也没有停发养老金的这种规定。只要是达到法定退休年龄，定期进行了身份认证，没有入监服刑的老人啊，在去世之前呢都可以享受养老保险待遇，不会因为入住养老机构而停发或者是收回养老金。所以关于这个问题，我想张秀梅老人大可不必担心。主持人好，谢谢李律师的解读。通过李律师法律方面的解读，我相信至少能帮张秀梅老人解决掉一个顾虑。那么张秀梅老人接下来会选择去敬老院里养老了吗？母亲和哥哥的顾虑又该怎么化解呢？我们接着往下看。了解了张学梅老人的现状后，记者来到了他所在的四庄村村委会，找到村党支部书记四书华反映情况。从与四书记的交谈中，记者了解到2019年底冠县全县总人口87.5万人，60岁以上老年人共有15.27万人，占全县总人口的17.45%，人口老龄化加剧，养老需求不断增加。所以当地政府为了解决养老的突出矛盾，在全县18个乡镇分区域除了建设4处高标准中心敬老院外，还建设了202套养老周转房，48处农村幸福院。记者将许秀芝想让母亲去敬老院以及张学梅老人不愿去敬老院的顾虑向四书华书记反映后，也提出了请求。那这样行不行？我们也是请您啊帮帮他们母女俩，您觉得行吗？啊，好好的，可以啊，那很好。好，走，咱们去看看好吗？好的，好，走。不，来来来，好好好。在四书华书记的带领下，记者再次来到了张学梅老人的家，二女儿许秀芝也正在家中陪伴母亲。大娘，这个咱去敬老院本来是很好的事儿，你怎么思想就想不通啊？那不是，那边生活条件，屋里住的比咱那屋里暖和，护理人员照顾的也挺好，一日三餐不用你自个儿再做了，你自己你搁家了，没人给你搁这儿做伴儿啊，你万一哈磕着碰着没人知道。这个你别担心钱的事儿，如果收费的话叫他死个摊，你的养老金没人动你的，还是打到你的那个存折啊。虽然四书记讲了去敬老院的好处，但是张学梅老人还是比较固执地坚持自己原有的想法。我还是不想去啊，还给孩子造影响，怕丢人。你看都是个人，有人有闺女呀，连他娘送养老院里去了，怕人外边说这个。哎，你大小这个顾虑，没人说孩子不孝顺。现在这社会这思想都解放了，都不你那老思想，都不别按你那个想法想了。孩子，咱也给他们做做工作，他们也没这个顾虑了。我把他们几个叫在一堆儿，我做他们的工作。我跟他们沟通，我要沟通好了，你都得去，你都去了是吧，大娘？嗯嗯。啊，通过四书记的劝说，张学梅老人已经流露出想去敬老院的想法。接下来，四书记向许秀芝了解兄妹几人之间的情况，没想到许秀芝对哥哥照顾母亲的态度有很大意见。回来我给他打了2回电话，通话都是不接，就是连回都没回。老太太回来12天，搁乡里边住12天嘛，住了12天都是连看都不看，连知道都不知道，俺不知道。让四书记没有料到的是，
兄妹之间就平时照顾老人的问题还存在一些矛盾。我跟他这个家庭这个情况，说这情况也好，我都想到明年是帮着在一起给他调解一下，把他们个人的想法、个人有的事儿全部都说清楚，以便于他们这个姊妹之间以前的一些误会啊、小摩擦呀、矛盾啊，都能说出来，咱好处理、好解决。四书记想，只有先把兄妹之间的矛盾解决好了，才能放心的让老人住进养老院。于是他找到了许秀芝的叔叔许继华。许继华不仅是村委会的会计，还是一位乡贤，平时就帮着村里调解邻里关系。这次在四书记带领下，两人约上了许顺之、许秀之、许桂之、许香之兄妹四人到母亲张学梅家，调解一下他们兄妹之间的矛盾。咱今天在那个，我把计划书把恁叔叔也叫来了，他对恁那个家庭也比较了解。咱今天呢是个人敞开心扉，把个人的心里话都说出来。不管是什么事儿，你说我哪一项对不住你，我也不知道你因为哪哈对我怎么不管。你要是觉着我哪不行，你可以说。给咱家看病，你谈多少钱？多少钱？我没谈钱。我承认。一定是给我家看见了，你多少钱？原来许顺之所说的是，在母亲今年住院治疗的时候，妹妹没有分担部分医药费，所以他对妹妹很有意见。接下来许秀芝也说出了自己内心的委屈。对，我因为我以前我拿的冤钱我拿的太多了，咱娘这一盒要100多，那谁给我买过一盒？一个月不但我给咱娘买了两盒，花了200块钱。那谁那买过一盒？咱娘那时候吃多了，吃了这些年，七三天一老，咱娘我带咱娘上官县做伺候，那些我那一下子掏了500块钱，我愿意了吗？我连提都没提。张学梅老人几年前开始有手抖的毛病，许秀芝每月坚持给妈妈买药，还曾做过相关检查，所花的钱都是自己掏的，从没让哥哥妹妹分担过，所以他认为自己默默付出不仅没人理解，哥哥反而拿这次母亲的医药费跟自己过不去，他感到非常气愤。没叫我给你钱，我知道，我都有你不知道。说一说，这一回我不拿，再拿钱我再闹了，说一说，我不出钱了，不出了怎么？对，不出我要出啊？那你用不用？这回你都花了160块钱，都疼得这样的。花160块钱，你知道啊？听了妹妹的讲述，许顺之表示，之前自己确实不知道，误会了妹妹。四书记和许继华此时赶紧给二人做出调解。这个也不能怨性格。不是，我也不是说他，你花这些钱了，你花再多，他不知道。你这也有点错，你把哥咱娘有啥事有病了，你跟俺说也得跟俺。对，我承认我那我知道我哪回错。该跟他说的为啥不说？他是个哥哥。对，花100，他妈你那也行，他们不谈也行，你得给他治。我知道哪回。下一步这是下一步。哎，对。过来的事儿都过来了，心甘情愿，我早就付出的，对，他也不见得知道了，过去就过去了。花钱那个事儿，咱现在已经你反正也明白了。修直着了，你也别嫌远了。我不嫌远，我能嫌远？我老是花钱还嫌远啊？是。接下来，许秀芝也说出对哥哥照顾母亲的不满。来到家搁香芝那边，都搁香芝那边住了，是吧？住了十来天，我几乎不是天天跟恁娘视频，我没改过两天，我不放心。玩视频我不会。你不会正经一点，你能来不？我那会跟你说了吗？我不信你这整些天都手机都不看。我看手机，我就这么接个电话，我忙活的。原来母亲从医院回到村里，先住在妹妹许香芝家，后来回到自己的老屋中。在许秀芝看来，哥哥这段时间几乎没有来看望过母亲，这让他非常生气。你娘这说着老长时间，你上这边来了几趟去了？说你大了，都你这个是个男孩，3、4趟的有。我这是黑天下班，我这到这边，哪回来了？他是关门了，我都不敲门了，我是没人睡了，我都不敲门，我就走了。对于许顺之疏于看望母亲的表现，叔叔许继华也对他进行了劝说。他不是说心里要俺娘睡着了，
睡着也得拍打拍打门，喊喊娘，你说你喊你得跟你娘愿意似的拍打拍打门，也他又不是说是耳聋眼瞎的，都你自个是个男孩，那都小，你这都是60岁的人了啊，你都得做到这些事儿。咦，先生，你别跟那个妹妹说话，带着那个情绪，怎么了？这是谁是一个娘的孩子怎么了？给弟呢？给弟呢？咱把所有的意见全部化解掉，咱都说明姊妹们没有一个说怪着其他心人那人去算计某个人家，他不是那，都是误会造成的。咱说开了，咱都没事了都。说话多一句少一句，这个都别计较，又没什么仇，没什么怨，他跟又不是说什么事儿，这个都是小事啊，这个小细节啊，都别计较那些事儿。都放开心胸，宽广了点，都放开。兄妹之间本身只是小小的误会，四书记和许继华给他们耐心地讲道理，让原本没什么大矛盾的兄妹都得到了相互谅解，误会得以当面化解。这之后，四书记开始提出关于送母亲去敬老院的事儿，都是关于俺大娘那个以后这个生活的事儿，咱几个该都是共同的。商量商量，我想叫咱娘上敬老院。你叫她上敬老院，俺叫她俺丢人了。哦，你那意思是不要去是吧？四书记刚说要征求大家关于母亲养老方式的问题，许顺之和妹妹许秀芝就又产生了分歧。妹妹许秀芝就说出了自己的观点。你说完了，第一，咱娘搁家里自个儿挣大年纪了。搁外边打工，恁放心不？我是不放心，我不在乎外边怎么说，都是说不要老弟了，把老弟推敬老院去，我不在乎这个，因为我起心里想，我怎么对老弟，我心里有数，众人也能看得见。我叫老弟上敬老院，我是为老弟，我不是说为我一手推出去了，我不管了，都是出去上敬老院，只要是他愿意去，花多少钱咱谈。如果说你要是不愿意你叫起，你不谈，这个事我自己呢。上敬老院我也同意。搁家里我进一摸，我是跑到跑不到的。接下来四书记给许顺之做起了思想工作，让他打消不孝顺的误解。你是感觉这话叫他上敬老院都好像俺不孝顺呢，你是有这想法是吧？他不孝顺也不是你，他不是你自个儿，这时候男女都一样。我跟你说，上年纪的心里咋着痛快，身心生活上提高。把大娘送那儿去，那据说敬老院里边照顾的挺周到，他比他自己在家嘞一个人搁这住呢要强得多。到那他最起码他有啥事儿，有人知道，有人管。这个孝敬老的不要靠别人说，你知道吧？不要靠别人去说，这是自个的亲娘亲爹，你知道吧？通过四书记和许继华的一番劝说，许顺之终于理解妹妹想把母亲送到敬老院的想法。行哥，你同意吧？同意。看到儿女们没有了后顾之忧，都同意送自己去敬老院，张学梅老人也表示了同意。大娘，送你去养老院住下，你同意吧？同意。他们同意了，我都同意呗。好，这个都同意。这个养老院要是产生费用了，咱四个人咱均摊。这个大伙同意吗？同意。哦，通过四书记和许继华的努力，不仅仅让张学梅老人同意去敬老院养老，而且成功地化解了兄妹之间的矛盾。对于几个子女来说，解决了他们的后顾之忧，这是一个非常好的结局。通过这个调解，姊妹们他们是误会全部都消除了，也没有什么误解了。至于这个老人去敬老院，这个个人他们都没有思想包袱了，都想的都姊妹几个都没有意见了，都挺高兴。现在他妈妈也没有这个思想压力了，也思想上也都想通了，挺高兴。非常愿意去。我接下来我到敬老院跟他们联系一下。接下来四书记带记者一起去当地的敬老院了解情况。四书记带着记者先去的是兰沃乡大区村幸福院，它建成于上世纪90年代，主要为本村和邻村的老人提供养老服务。四书记和记者来到养老院，
见到了幸福院院长赵吉朝。听说在那边条件不错，我过来看一眼。行，看看呗，看看呗。我们这个现在都住的人多在这。看看。我领你看看吧。赵院长带我们看了幸福院的居住环境，四书记感到比较满意，于是决定让张学梅老人在这里入住。怎么收的费呀？咱这个费用上呢，这个每一个人这是8块钱。赵院长所说的每天8元，包含一天的起居用品和一日三餐，还有理发、洗浴的服务。如果我叫他们，这都叫上咱那边来住。要这个事很抱歉，因为啥呢？现在床位已经都住满了，非常抱歉。虽然幸福院的环境等各方面条件都挺好，但是已经没有了床位，四书记只好先回到村里。原来好好的打算遇到了困难，都有些失望。我打话，和咱乡内那个民政所，那个联系一下，看看能不能想到更好的办法，把老太太安排一下。接下来，四书记来到甘关屯镇人民政府，找民政所高青山所长，反映想让张学梅老人入住敬老院所面临的困难。高所长答应帮忙想办法，并通过电话联系好了冠县蓝沃中心敬老院。四书记，就这样吧。这个我跟蓝湾中心敬老院的院长王院长说好了，你他需要什么你直接找他联系。哦，好。高所长直接联系到的是2007年投入使用的冠县蓝沃中心敬老院。四书记和记者来到敬老院，很快找到了敬老院负责人王广田院长。那村一个老太太，她需要入住敬老院，看看咱这边是不是现在能不能随时入住。咱敬老院那边一共是320张床位，现在住着240个老人，还有好几十张床位的。哦，这符合条件都可以来。那么，需要符合什么条件的老人才能入住这里的敬老院呢？咱敬老院那边入的是特困人员，就咱媳妇儿说那个保户。另外呢，咱还有个冠县集中医疗护理中心，这里边住的收入的是艰难离开贫困户、低保户和低中度残疾人，这三类人员可以入住这个医养中心那边。哦，他条件他是咱艰难离开的贫困户。啊，可以。听说符合入住条件，四书记像吃了颗定心丸，但是还要先看看环境如何。敬老院周边杨林高耸，果园环抱，空气清新，环境优雅，伴着秋日的暖阳，老人们在这里非常安逸休闲地生活着。一排排老人们居住的宿舍整洁有序。咱这个养老院是一个福利性的社会养老机构，这个老人呢，起居、生活、住宿，包括洗衣、理发、洗澡，全部全方位的进行服务。能动的自己照料自己，不能动的咱有护理院对他进行全方位的护理。除了基本的生活护理之外，老人们每人每年5套新衣，统一服装。一日三餐的伙食荤素搭配，营养充足。敬老院还有自己的菜园和养殖区，吃的菜和肉一大部分都是自己种养的。为丰富老人们的生活，还有棋牌室和手工区。除了生活区，在敬老院的集中颐养护理中心还建设了专业的医疗护理区，小病在药房拿点药，大病立即送医院，并配备了专业的护理人员。了解了敬老院的基本情况，四书记说出了内心的担心。啊，院长，哎呀，我这一看在那边这个，哎呀，这条件太好了，这环境又好，照顾的又好，这个是不是咱那边这个费用挺高啊？咱那边这符合条件来入住的，全部都是免费的。这么好的条件，符合入住条件的老人享受的还都是免费服务。这都得益于冠县人民政府养老服务中心近年来对养老服务的投入。我们为了打赢脱贫攻坚战，在蓝沃敬老院呢设立了冠县颐养中心，针对的是艰难离卡贫困户、低保户、重度残疾人。政府啊，每年要每人呢要出10000元左右啊，集中供养，让他们子女呢出去务工、务农，啊，帮助他们脱贫。既然能随时入住敬老院，还完全免费，这对四书记来说真是个好消息。他决定赶快把这个消息告诉张学梅老人一家。于是四书记和记者又回到张学梅老人家，恰好他的子女们也都在家中。当四书记把冠县中心敬老院的环境、条件
和免费的情况告诉一家人时，子女们都感到有些意外。谁也想不到，完全免费。这是最好事儿，你妈干啥哟？要不咱过去看看？我安排他们，咱开车，咱过去看看去哈。看看去呗。啊。张觉梅老人同意跟四书记去看看敬老院，一家人上了车。对于很少出门的张觉梅老人来说，他心里充满了期待。20分钟的车程，一家人很快来到了冠县兰沃中心敬老院。今天咱过来看看，行吗？带咱们转转看看，还不都看这环境适应吗？第一次走进敬老院的张觉梅老人对这里很是好奇。不错，这里住下不？啊，这里住下不？住下。看过了院里的环境和设施后，张学梅老人脸上露出了久违的笑容。一架多年未见的老式织布机深深地吸引了他，老人又像回到了年轻时候一样，主动坐了上去，寻找当年的点点回忆。看到妈妈很快乐，儿女们也深深地被感动了。对于一家人来说，最重要的还是要看看居住的房间怎么样。在王院长带领下，大家来到了一间宿舍。在这儿吃喝呢？吃喝很好。哦，哎，住的也好。哎，到时候给发衣裳穿的些好。嗯，铺的盖的也能好。张学梅老人跟杨秀莲老人很快聊得像朋友一样。杨秀莲老人热情开朗，主动要拉着他去院子里走走看看。79岁的杨秀莲老人也是四庄村人，4年前住进了敬老院。不过刚来的时候，他的生活状态并不是现在这个样子。两个儿都不在了，我都净捡柴火、捡粮食吃。我用媳妇都拉了，孩子不好过，我都自个儿过。大队的干部看着我多难，汇报的乡，汇报的咱县。这当支部都，这党员都叫我上这儿来了。杨秀莲老人一开始因为不熟悉环境，加上又失去了两个儿子，所以不爱说话，性格比较孤僻。这里的服务人员主动找他，跟他聊天，开导他，这让他很快融入到集体生活中。来到这儿很享福，歇好，开心着嘞。可正大年纪没。心思做梦也梦不着上这儿来享福。杨秀莲老人在这里获得了满满的幸福感。经过这个在我们颐养中心的这些变化之后，他们的回到村里，他们这个意识观念啥的也都转变了。当天中午，杨秀莲要在后厨帮忙包包子，他要让张学梅老人尝尝自己和其他老人们一起包的包子。当热腾腾的包子端上来的时候，张学梅老人一家人在食堂受到了热情的招待，敬老院里的老人们也开始集体用餐。张学梅老人吃着热腾腾的包子，非常开心。许秀芝看到妈妈能够在这里吃上热乎饭，有人照顾，她对这里很满意。在敬老院中体会到的一切，和在杨秀莲老人的感染下，张学梅老人终于做出了决定。那我也站着，可不往这，不往这的。来到这儿不知道走不好嘞，你听我的，别走、哎、哈，不走，愿意走不还？啊，不愿意走，还是。既然母亲决定住进冠县兰沃中心敬老院，子女们决定第二天就把妈妈送过来。第二天，兄妹几人一早就来到妈妈家收拾行李。因为敬老院里面设施齐全，孩子们就给老人拿上了一些生活必需品，准备出门了。这是张学梅老人第一次真正离开家。当门被锁上的时候，对于在这里生活了几十年的老人来说，还是深深不舍的。为迈出这一步，他曾在内心做过艰难的斗争。终于，今天在儿女的陪同下，他要步入新的敬老院生活了。大家今天住下以后，住安心住得硬，我把你当成自己的老人对待。哎，让他这个都安心的工作去，别再有后顾之忧了。敬老院的王院长和工作人员早已做好了迎接准备，办理完入院手续，张学梅老人正式入住敬老院中的冠县集中颐养护理中心。
在工作人员带领下，一家人来到了事先安排好的房间。这就是你的房间，这个是你的床啊，床铺啊，以后在这里坐着，先坐着，先坐着，行。嗯，看这屋行不行呀？行啊，不行是有啥事儿都说，跟俺说啊，行。这香枣，这是吃饭的嘎子，垃圾篓。除了敬老院送来的基础生活用品，工作人员还为张学梅老人送来了衣服。咱这都是统一发的啊，这两天还暖和点，然后给发件冲锋衣，过两天冷的时候再发羽绒服。这也是养老院里的统一服装。好看吗？好看。正是得益于脱贫攻坚的好政策，张学梅老人才能安心入住冠县集中营养护理中心，他的子女呢可以安心外出务工，增加家庭收入，同时也减轻了照顾老人的负担。张学梅老人顺利入住敬老院后，在他和孩子们的脸上都露出了幸福的笑容。求助人许秀芝为母亲的担心也放下了。当初求助你们，我的心愿我现在已经达成了，我谢谢你们，谢谢栏目组。感谢这个书记，感谢咱们这个敬老院，我会经常来看我妈妈。通过帮助许秀芝完成让母亲住进敬老院的心愿，一路下来，对于冠县四庄村的党支部书记四书华来说，也终于完成了自己的这份心愿。通过这个事儿，化解了咱们的矛盾，让老人入住到兰湾中心敬老院，子女非常满意，老人也非常开心，村里也非常满意，非常放心。尽管张学梅老人入住敬老院的事儿一波三折，但是结局总算是满足了求助人许秀芝的心愿。而且张学梅老人所一直担心的那养老金不会因此减少，敬老院还承诺了老人所有的费用啊全部免费。看到了敬老院优越的环境和优质的服务，张学梅和他的家人都放心了。时间过得真快啊，张学梅老人住进敬老院已经两周时间了，那么他的生活究竟有什么样的变化呢？两周以后啊，我们的记者再次赶往了当地去了解情况。张学梅老人住进敬老院后是否适应里边的环境，生活状况如何，这也一直牵动着栏目组的心。为此，2020年11月18日，记者再次来到冠县兰沃中心敬老院。张大娘，你看谁看你来了？你好你好。好。张大娘你好。我们来看见来了。放心都行。在这儿走着很好，很开心的，给人家看见。记者看到张学梅老人正在纺线，开心的状态在老人脸上显现出来。张学梅老人来到敬老院后，为了让他更快的适应环境，敬老院特意将他跟杨秀莲老人安排在了一个房间，平时让杨秀莲老人帮忙照顾。张学梅老人很快适应了环境，他也开始逐渐参加集体活动，融入到集体之中。现在有这边退了，这户上也不怕了，什么也不怕了，也不担心了。说到自己的变化，张学梅老人感触最深的就是有人陪伴，不再孤独了。本来就心灵手巧的他，把对如今生活的美好感受都做成了一朵朵美丽的小花。正当我们感叹张学梅老人在敬老院发生的变化时，从食堂传来了一阵阵的生日歌，这又是怎么回事呢？今天又到了咱们院里过生日的日子了，没有有十六位老人一起过一个生日，祝大家生日快乐，大家鼓掌了。原来冠县兰沃中心敬老院每月安排一次给当月出生的老人集体过生日，老人们在这一天不仅可以享受到丰盛的生日宴，还有定制的生日蛋糕。恰巧张学梅老人也是在这个月过生日，和大家一起过生日，这是他以前不敢想的。很多老人也是来到敬老院后第一次过上了如此隆重的生日。听着生日歌，感受着员工们送来的祝福，每一位老寿星都像年轻了几十岁，幸福写在他们的脸上，一张张笑脸如孩童一样纯真美好。